人如果是罪人，不认识神，那就会把必朽坏的被造物当成是偶像。中国人的偶像呢，有很多个层次。中国人首先拜的是这个国家。我是一个中国人，在我没有信主之前，好像我这个人的定义需要建立在这个国家、这个文化、这个传统、这个民族上面，我才能定义我这个人。所以中国人首先拜的是这个国家，我们希望国家兴盛，我们生活幸福啊。然后介于我们也希望这个国家有一个更好的统治者啊，一个君王来让我们过上平安的日子。第二层中国人拜的偶像就是家庭啊，中国人个人自扫门前雪啊，我们把家庭看得非常的重要。在中国人的眼中，团聚亲人这种亲情好像是我们人生幸福的来源和依靠，但是事实证明，其实我们从家人身上也得不到这样的平安，这是第二层。那么现代社会的第三层呢，中国人普遍的偶像就是金钱啊，他觉得在国家、在社会、在家人身上失望之后，可以从金钱上得到满足，但恰恰相反，金钱变成现在阻隔家人之间关系一个很大的一个障碍。人都就像很多家庭，他的问题是出于父亲不在家，因为父亲都在外面追名逐利啊，他都放弃了家庭当中的关系，所以这些偶像的存在本质上抵挡了福音进到人的心里面。